即时新闻综合报道。近年来，中国留学生海外失踪遇害事件频传，中国媒体近日又发布一件学生失踪案件。赴英国爱丁堡攻读硕士的胡金帅 Cynthia Hugh 与亲友失去联系，目前已报警协寻。据苏格兰每日报报道，胡金帅在英国当地时间11月24日晚上10点35分左右于爱丁堡维弗利站 Waverley Station 乘坐火车，同日晚间11抵达北昆斯费里站 Queen's Ferry Station。当地警方指出，25日发现该学生的行李在福斯公路桥 Fourth Road Bridge 附近，但没有见到人。胡清帅2016年毕业于江苏省徐州市的中国矿业大学，今年赴及爱丁堡大学 University of Edinburgh 攻读硕士，专攻人工智慧 AI。 本月初也有三名中国留学生在加拿大多伦多接连失踪，警方怀疑与近日频发只针对中国留学生的虚拟绑架 Virtual Kidnapping 诈骗案有关。当地警方在周六11月11日傍晚公布一群获其中一名20岁女生